到了头睛一看，他一个眼睛睁着，一个眼睛闭着。当打开棺椁的一瞬间，一双凄凉的眼神映入所有人的视野里。专家也被这一幕惊呆了。埋葬在地下2000多年的女尸，竟然还有保存着光泽。在场的专家立马腿软，吓得根本提不起双脚。我就站不稳，腿软掉了。专家惊呼。 快点盖上盖子！专家怎么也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这难道是千年不腐女尸吗？从画面中可以看到女尸的肚子微微隆起，像极了正在呼吸的样子，但女尸肚子上明显有刀口。难道2000年前就有剖腹产这样的手术吗？专家难以置信，那么女尸在生前到底经历了什么？为何死去多年还有狰狞的面容？ 为了一探究竟，专家鼓起勇气走进千年不腐女尸现场。他的遗骸中还能发现什么珍奇异宝呢？在中国2000年的封建历史当中，男尊女卑占据着大部分的时间段。在一个家庭里面，男主人无论经济地位如何，都可以凌驾于女人之上，而特别是有身份有地位的男人。 比如一个地方的士绅阶级，更是可以在自己的生活中三妻四妾、左拥右抱。这一点在苏州的一个一男四女合葬墓里面得到了印证。此外，在这个墓葬里面出土了一件特别的定情信物，不单单制作精美，更让人看出了这个男主人富有的生活情趣。而从历史价值和经济价值来看，这件定情信物都具备着极高的价值。由此， 这件金蝉也成为了南京博物院的镇馆之宝之一。当时刚好处于新中国成立不久的1954年，因为各地发展经济，所以大搞建设，在这个过程中，不少的古墓就被意外地挖掘了出来。而在苏州的郊外，一片军工建设要地刚好位于一片乱葬岗上面，当时的驻地部队想要在这附近修建一座炮兵训练营。 但是在开发建设的情况中，部队发现这附近的墓葬数量庞大，而且不少都是保存完整。想到这里，该不觉得这片坟地会不会存在珍贵文物？于是部队领导迅速通知了当地的考古部门进行查看。一开始，考古部门挖掘了30多座古墓，本以为可以找到什么有价值的文物，但是这片墓葬大部分是平民的墓葬。 出土的瓷器和铁器文物价值十分一般，但是就在继续挖掘之中，一个让人惊喜的场面出现了：一座规模颇大的墓葬出现在考古队面前。该墓存在主墓室和耳室，在这片乱葬岗上面算是一个很大的亮点了。在进一步的清理之中，考古队先是在该墓里面发现了40多件文物，从明朝的青花瓷到玉器，应有尽有。 并且这些文物制作工艺十分精美，相关的文物价值颇高。这样的发现让进行考古工作的人员颇为兴奋，全队上下一致认为，在主墓室，特别是墓主人的棺椁之内，应该存在更有价值的文物。于是，再把主墓室的棺椁打开之后，考古队相继发现了5具明朝的古尸，从性别来看，为一男四女。 在进一步的认定和研究之后，考古队认定这是一家5口，也就是这4具女尸在生前都是男墓主人的妻妾。而从家庭构成来看，能有如此规模的家庭成员，基本在生前也是非富即贵。而在清理的过程之中，很快一件文物的发现。 让考古队上下都感到十分的兴奋，因为原本就在打开棺材以后，有眼尖的工作人员发现白色的骷髅上面居然发射出几道金色的亮光。细看之下，之间一只发光的怪虫正趴在头骨上面。于是在场的人都感到十分的惊奇：怎么密不透风，放置了几百年的棺椁里面？ 怎么还有发光的虫子？于是，在场的工作人员感到十分的惊奇，想要伸出手去捉这只奇怪的虫子，但是再把手碰到这只虫子之后，考古队员发现这只奇怪的虫子居然一动不动。于是乎，考古队员把这只怪虫拿到眼前仔细的看了起来，顿时，
众人都被眼前这只所谓的怪虫子给惊呆了，因为这不是什么虫子，而是一只金子制作的蝉。从外观来看，这只金蝉双翼微开，身子倾斜，嘴巴略张，像是在蝉鸣。进一步的细看之下，这只金蝉下面的树叶纹路清晰，质地温润，金蝉和树叶甚至可以说得上珠联璧合。在相当的震惊之下，考古人员立马把这只金蝉上交，在得知发现了如此的宝物之后，相关的鉴定工作立马开始。当然在事后，这件宝物马上被定了性，成为了国宝，它也有了一个正式的名称，金蝉玉液。在进一步的鉴定和研究之中，发现这件金蝉的含金量居然高达 95%， 并且下面的玉液材料也是相当的珍贵，采用了出自新疆和田珍贵的羊脂白玉。除了材料的相当珍贵之外，金蝉的制作工艺也可谓算得上巧夺天工。金蝉的长度约为2厘米，宽度为 0.8 厘米，厚度也有 0.6 厘米，整个金蝉的重量为 4.65 克。在金蝉的制作工艺上，采用各类压模、薄叶延展、焊刻等多种的工艺，整件文物在造型上构思巧妙，妙趣横生，让人叹为观止。相关的精美制作工艺，那么这件制作精巧的古物为什么会出现在墓主人的头上呢？根据事后进一步的查询资料来看，这篇墓葬并不是先前认为的乱葬岗，而是明朝苏州地区一位士绅，也是一个进士的家族墓地。这位进士生前叫做张安婉，一共娶了四房七妾，而在这里面他最喜欢的是最小的爱妾卫氏。虽然当时两人年龄差距20岁，但是阻止不了张安婉对于这位娇娘的喜爱程度。这件金蝉玉叶造型的发簪见证了两人的感情。而从另外的角度来看，蝉又叫之鸟，这件宝物从寓意来看也有金枝玉叶的意思，象征着子孙满堂，开枝散叶。最终这件可能是女主人生前最喜欢的物件，在身后被自己带入了墓地，伴随自己在地下。在几十年过去后，这件宝物目前保存在南京博物院，也是南京博物院最重要的镇馆之宝。